观众朋友，今天报新闻继续跟您来追踪黎巴嫩真主党的 BB Call 群起爆炸，已经上纲到国安危机了。检察官昨天漏夜调查匈牙利经销商台湾办公室的角色，背后到底受谁所托？而经阿波罗公司授权贴牌的背后，你到底知不知道这批货要卖进黎巴嫩的？英国金融时报揭露说，第一时间公司的业务经理已经透露说，他们有跟黎巴嫩做生意。不，后来董事长随即改口，也就是新闻当中您看到的，说被匈牙利的这个经销商给害惨了。言下之意，他们好像状况外，他们被害得好惨。为什么会有这180度的转变？这家在 FBI 情报圈有口皆碑的 BB Call 公司，刚好又被以色列转了好几手找上门，真的是无端卷入吗？真的是状况外吗？还是有人在后来的关键时刻对经阿波罗下了封口令呢？壮哥，这出戏我们越看越像，你知道什么？好莱坞所有战争片、特务片、情报片全部糅合在一起，就成了现在以色列跟黎巴嫩真主党之争。我们讲剧情实在太精彩，为什么会这样讲？因为就在今天战争片来了。为什么以色列呢？不只是现在到底有没有事，这个我们讲的呼叫器也好 ，BB Call 也好，对讲机也好，是不是他们炸的，还没有跟你讲。但是军机已经出动了，往哪里？往黎巴嫩南部发动，而且精准打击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从这个画面你就可以看到很清楚一件事情，说它这个所谓的密集的轰炸，它是对准什么标的？火箭弹发射机而来。那我们知道黎巴嫩对于以色列来讲最具威胁是什么吗？就是他们库存里面高达我们讲数以十万计枚的，我们讲火箭啊、飞弹啊、短程导弹，是大部分都去轰炸嘛。所以他这个什么，我直接对你这个火箭发射器进行攻击。现在啊，我们讲所有的医生都吓死了，你知道吗？黎巴嫩的医生变成了地狱了，人间地狱。你知道什么？所有医生在看的时候说，我一个晚上我不知道要清理多少的眼球，你知道为什么眼球吗？因为很多人可能刚好 BB Call 拿起来的 BB BB， 因为它不是直接爆炸哦，对，它是 BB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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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B， 然后十秒之后才会爆炸，所以很多人看到说啊，这是什么号码的时候，砰，在眼前爆炸。那有没有致死？也没有致死。对，所以他们大量在处理这种眼球，要么就是那种内脏脏器，所以画面非常可怕。但最可怕的是什么呢？最可怕的是说，当现在他们怀疑说我 BB Call 不敢用，我笔电也不敢用，我手机也不能用，所有电子设备有晶片的我都不敢用了。对，那而且没有人知道说到底哪一个地方会发生爆炸。那我就问，那请问现在战争如果要打要怎么打？因为你不敢用电子设备，你就回到石器时代啦。那我要怎么用拐拐吗？对嘛，不可能嘛。而且搞不好拐拐到时候也给你爆炸怎么办？对，都有这种可能性。所以我就讲了，现在以色列反而是先从这种新战的攻击开始。再来第二件事情，为什么他这时候飞机刚好飞过去？代表真主党的领导人纳斯拉勒，他的位置完全被掌握了。这才最可怕的嘛！他的位置被掌握，是时间、地点，他会在哪里干嘛，已经完全被掌握。而且来最三更可怕的第三个哦。被掌握之后，你有没有办法防范以色列对你进攻？没有办法。哎，今天他讲的是飞机飞过去，对不对？我要炸你就炸你了。那我请问一下，一定是无人机嘛？那无人机如果当场投弹的话，你有没有办法防备？这件事情演变到今天，从昨天漏夜的检察官传讯侦办经阿波罗公司的董事长，到这个匈牙利经销商 BAC 在台湾办公室的相关人员，都叫来检察官逐一问下去，不得了了。现在另外一个情境出来了。经阿波罗公司真的从头到尾状况外吗？因为我们现在回顾反正现在的想法跟这个董事长许金光，我们两个做个对比好不好？反正现在说什么？说没有，他们的业务经理讲长期的在供应，而且早就知道呢会销往黎巴嫩，也就是说通过匈牙利也好，我们讲的做一个转运点，这个 BAC 公司，但是有没有到黎巴嫩？有，而且是长期。那是不是跟这个情报人所讲的15年这段时间策划，代表说我不可能是突然间去卖啊？再来第二件事情。明明如果说经阿波罗知道自己有部分的销量销往黎巴嫩，那为什么我们讲的哦，合约也明定哦？那许清光说，我完全不知道，不是搞错了，他说我完全不知道，怎么会这种情况呢？而且他说他被害惨了，对嘛？他说他被害惨了嘛，所以他说法很显然有两种说法。那销往有两种，一个叫做是我台湾制造，我在台湾做好嘛，因为我们讲的在内湖那边。他们原本只有设一个办公室，有一个叫 Teresa 的。但请问一下，有没有生产基地？有，台湾绝对有生产基地嘛。但匈牙利那边，也就是他的讲法，因为许清光的讲法是说，我们授权给匈牙利，那我们授权给匈牙利，在欧洲自己做的、在欧洲自己制造。但欧洲有没有工厂？没有，这才最大的问题啊！真好奇怪，欧洲那你在哪里做？对，那显然就是一个地方啊，只有台湾的生产啊，因为欧洲那边匈牙利是空壳公司嘛。
他只有一个人啊，只有至少要有一个人说谎啊，对嘛？而且对嘛，所以一定有人说谎，要么就是匈牙利那边其实有工厂，只是没被找到。但我相信外媒的说法啊，外媒绝对是铺天盖地的去研究，发现真的没工厂嘛。但要么呢，就是许清光说谎嘛，就是明明是台湾生产的，打零组件过去，打零组件过去之后再重新组装。但现在因为这个东西实在太敏感了，如果是由我们提供，那大家只会问一个问题，就是哦，那你许清光是不是知道？这批货会出问题，这批货即将发动机，那你可能就是参与其中的万分之一。欸，到昨天之前，我们都真的认为无端被卷入这个锅，我们不能背。可是太奇怪的奇怪，是因为第一时间，你这个基拉波罗的业务经理居然告诉《金融时报》说有，我们有卖东西去黎巴嫩。很快的，你就说我们被害惨了，你似乎要让这件事压下来。他被下了封口令了吗？那当然，就像跟这有压力嘛。因为我们来一个一个爬树给各位听。许清光的说法，你先记着。他说被害惨了，他说我不知情，对不对？但与此同时，我们来看一下到底货是从哪里出的，这个最显而易见。因为今天只要货是从许清光这边出的，他很难撇清。如果货是从匈牙利自己冒牌制造或在地生产，那就没问题。来哦。匈牙利 BAC 呢？台湾有没有人？有，有一个商务代表。但这个 Teresa 呢？我们讲的遭到约谈之后，发现怪了。为什么？第一，他的办公室目前已经撤掉了。在第二，他所引用的，也就是这个 Teresa 按照他的文件去了解到的，不对哦，东西确实是在台湾这边生产的。所以，那你如果按照这个逻辑的话，这个 Teresa 是不是就很有问题？而且更遑论你仔细看哦，内租这个办公室像什么？是共享办公室、欸，他不是有一间办公室，他是我有一个位置，而且五月月退租，资本额还只有10万，甚至比匈牙利的空壳公司还少。所以在这个情况下，你不禁就怀疑嘛，会不会这个是一个限名？因为我跟你讲哦，现在 BAC 又串到另外一家公司，答案就更清楚了。BAC 串到这个叫什么 ？Nota Global， 这个 Nota Global 我跟你讲，它设的地方也一样，就也类似民宅的地方，也是一间空壳公司，等于是说金阿波罗。先给 BAC 呢，再给这个只有一人，然后呢，甚至是他甚至不是业主哦，他还有老板哦，然后是空壳公司哦，然后放在那边，然后你知道吗？他下了多少订单？他突然间下了我们讲4500万的订单。哎，不是啊，买个对讲机，你买到4500万，你哪来的这个经济？你哪来的这个钱？那是谁给你的？然后结果现在呢，这个叫我们讲保加利亚的这个空壳公司呢，原本的这个侯赛，也就是他租房子这个人。到目前为止，他人怎么样吗？人间蒸发，你找不到他、欸，他也失踪了。所以换言之，会不会是由这个人所发动，跟这个人所购买，而最后再由许清光做交货？所以这一连串起来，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，很像是我们讲那种特务行动，你知道吗？打完收工，我去设一家凶的公司，我把事情搞完之后，我把事情搞定，订单处理完之后，行动完成之后，我马上人间蒸发，我马上把办公室取消，我马上说我完全不知道。所以俊翔哥，你刚才问的问题是有没有这个压力在后面？当然有，因为显然有一股压力，不管是来自于哪里，不希望这整件事情曝光，只希望这件事情到此为止。好，所以杨明，我只要想到了这个金阿波罗公司在 FBI 是有口皆碑的公司，合作了十几年，有口皆碑的公司，现在被以色列的摩萨德，如果真是他们的话，转了几手，你看看，透过了匈牙利，再透过了保加利亚，换了好几层，试图金蝉脱壳，时间一到，任务完成，大家呼的全部解散，我都觉得哪里怪，金阿波罗真的这么无辜吗？应该这样讲啦。第一个哦，金阿波罗他在台湾1995年成立以来，他碰到的最大的一个困境是什么？当然就是呼叫器市场的萎缩。哦，俊翔哥，你有用过 BB Call？ 我用过，我刚跑新闻那集，对不对？可是后来手机普及了，对，大家不用了，对。大概在2000年前后，他碰到一个瓶颈。可是呢，那时候大量台湾的 BB Call 的生产业者往哪里走？中国大陆。是为什么？因为那时候中国大陆手机没有那么普及，用 BB Call 还很多，是，所以那时候大量的转移工厂通通到这个中国大陆去。可是金阿波罗坚持不去，因为他还有其他的产品，他就想说啊，撑一下哦，看有没有办法。结果没想到，就因为这个动作，我有个朋友曾经在金阿波罗工作过了，他讲说当时的契机是什么？美国一个呼叫器大厂决定停产，这条产线停止，把因为他都做美国官方的生意，军警消医护，这些官方的需要还是需要一些
部分的这种所谓的通讯的呼叫器的，尤其是机敏的呼叫器，那政府还是有需求啊。那美国政府就问这家大厂说，那你可不可以推荐一下有没有可靠的？为什么要可靠？机敏的，如果我今天我的代码被我潜在的竞争对手知道，比如说俄罗斯，比如说中国大陆，那美国官方是没有办法接受的。没想到这家大厂推荐的就是金阿波罗，是，就是这家公司。所以这家公司从那个时候已经20多年了，在跟美国跟欧洲建立出来了它的欧美的产品链，变成美国第一大，欧洲第二大，这是15年前的事情啊。15年它就是美国第一大，欧洲第二大的。那如果这样，你觉得一个这样的公司规模在欧美这么大的，你觉得他有必要去配合摩萨德玩这一招吗？为了一个贴牌150块美金，总共加起来5000句，了不起多少？几百万台币的这个收入，我牺牲掉我所有商誉啊！我怕的是这个不是单纯的生意，这会不会是有一个更高的一只手逼你迈过去？来，你看哦，保加利亚不见了，人不见了，可是那个匈牙利的人还在。台湾的还在，你不觉得这才可怕吗？他们居然要面对剪掉的这些所谓的约谈咬索，还要面对媒体，这家公司还在经营，我们美食街很多那个骄傲他还在出货啊。哦，有媒体直接到他们公司，一边是公司，另外一边就是工厂，就是工厂，对，员工都还在上班嘛，对，所以我们他这个公司不是假的，我们在台湾这家公司不是假的，可是他怎么牵上线的？这个确实我觉得猫腻非常的，这个水可能非常深。但关键来了，这家公司为什么会愿意让一个匈牙利公司贴上他的商标？商标无价，不是150块美金。你看发生这个事情，如果今天中东甚至欧洲甚至美国有些看了这个国际新闻一看，哎呀，金阿波罗会爆炸，从此不进，对，他的这个品牌的效应就没有了，所以这是很大的风险。那现在斯林纪念署当然在积极的侦办，可是关键在于说，我们到底在办什么？我们到底办的是确定他不会爆炸，还是确定他有国安风险？五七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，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，真的无限感激，我要跟大家瞪眼看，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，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五七报新闻，俊相还有优秀的五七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。